那个时候我就想推门进去，告诉你，没事的，没什么好愁的。暴雪总会过去的。那天，一堆人来赫尔找我整个人心情很乱，就想找个地方喝一杯。然后我就走到了那里，看见有一个亚裔面孔站在里面。当时我就觉得你是中国人，然后我就站在这里看了你大概有3、4分钟。啊！我当时都干什么啦？什么呀？那个时候我就想推门进去，告诉你，没事的，没什么好愁的。暴雪总会过去的。暴雪总会过去的。你知道吗？我当时可绝望了。如果你真这么跟我说，我肯定想啊，这个人站着说话不腰疼。帮我看一下。5个电话，估计是知道你思强太高兴了，都忘记这边几点了。我这边可是大半夜打电话也不看看时间。